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J。如果你常看我新番推荐的节目的话，你会发现我很少推荐游戏的改编动画。Why？ 因为我认为动画无法呈现一款游戏的有趣之处。一般的游戏都是透过游玩的体验来得到乐趣，改编成动画后，你无法透过自己的操作打败魔王得到成就感，无法感受自己收集道具合成装备得到满足感。这就是为什么我通常不太推荐游戏改编动画的原因了。而今天我要讲的是一款标准的日式 RPG 游戏，它也改编成了动画、小说与漫画，从 RPG衍生出格斗游戏、迷宫探险游戏、音乐游戏的捞钱作品《Persona 4 Golden》。Persona 女神异闻录，以下简称 P 系列，是 RPG 游戏女神转生系列的外传游戏，由游戏公司 Atlus 制作。而今天要讨论的 Persona 4 Golden 是 P 系列的第4代游戏，于12年从 PS2 移植 PS Vita 并扩增内容的强化版。虽为此系列第4代，但与前作基本上没有太多的牵连可以独立游玩。而从 P 系列第3代开始 ，Persona 都是同样的3位核心成员共同制作，总监督桥野贵、美术人设副岛成纪、音乐木黑将司，3位将 Persona 打造成了不论听觉或视觉上都相当吸引人的系列游戏。其风格多变、让人上瘾的配乐，以及具有设计感的美术风格跟抢眼的华丽配色，都为每一代之间建立了强烈的区隔与特色。其实当初我会接触 P4 是一位重度美式游戏宅的朋友推荐了我这款游戏。没错，一个重度美式游戏宅推荐了我日式 RPG 游戏。我想这游戏绝对是屌炸天啦！就像是如果哪天我推荐你看轻小说改编的后宫奇幻校园战斗动画，那这部一定好看的屌炸天啦！而 Persona 4 Golden 在全球游戏媒体上确实得到了超高评价的好评。其故事起源于一场离奇的杀人案件，以及关于深夜电视的诡异传说。主角意外闯入了异世界，并发现自己有替身，被称为 Persona 的超能力，能够对抗异世界的怪物。而这个被称为深夜电视的世界，有着离奇杀人案的线索。于是主角一行人组成了自称特别搜查队，对深夜电视的世界展开了一连串的调查。其实 Persona 这词源自于一位心理学家所提出的概念，指人格就像是面具，在不同场合下，人会表现出不同的形象。而这也正是 P4 的主轴，每位主角都必须面对自己不想承认的另一面，在接受了另一个自我后，就能掌握称为 Persona 的能力。其实乍看之下，这个主轴还蛮酷炫的，但直接说破的话， P4 其实是一款设定看起来很屌，什么 Persona 什么电视世界好像很神秘，集体戴眼镜好像很屌，但骨子里就是一款王道热血的老套故事。所以这游戏厉害的地方就在于它怎么说好这个老套故事。我认为 P4 是一款非常完整的游戏，它应有尽有，就像钢炼被公认为这几年来完整度最高的少年漫画一样。 P4 虽然走着最王道的路线，但它尽其所能的将所有细节做到最好，并将角色扮演游戏这个词发挥到了极致。它能让玩家感受到你就是故事的主角。我认为 P4 根本不只是游戏，而是一段人生体验呐！而这强大的代入感都来自于它根本有病的自由度与细节。P4 在开头就会告诉你，故事只有1年的期限，所以它相当强调日期这个元素。你必须亲自体验游戏的每一天，决定每天早晚的行程。不论是跑社团找打工、帮人找猫找狗、跟村民 A 同学 B 交朋友，各种平凡校园生活可供选择，完全满足我这个日常控的需求啊！当然也可以选择去刷副本打怪练功，不过我觉得 P4 的战斗系统挺普通的，就是很标准的回合制 RPG， 除了跑主线外，我平常不太碰战斗的。而为了让玩家更有代入感， P4 对于日常有大量的细节描写，例如期中考的考题都是上课问过的题目，做便当时也会因为选错做法而失败，勇气锻炼的不够就没办法跟妹子要电话，可以不要那么写实吗？对于校园生活这部分 P4 可以说是细腻到有病的地步了。当然最重要的是，你也可以泡妞，一次泡很多妞，泡别人的妞。很抱歉了学弟。我认为 P4 很多设计其实并不特别，但就是有顾及到一些很细微的部分，才加深了玩家的代入感，而这也是 P4 很成功的地方。像是有不少可以随选的对话选项，让你可以用自己喜欢的口吻对话，使玩家更有亲自在与角色对话的感觉。而当你对这游戏慢慢有代入感后，这游戏最可怕、最致命、最让人放不下手的要素会慢慢侵蚀你，那就是娜娜口卡哇伊我是说友情。没错 ，P4 的主角群每个人都太让人喜欢了，除了库玛以外，每个人都有10段剧情让你循序渐进，慢慢认识他们，陪伴每位伙伴面对自我的另一面，慢慢认清自己，真的会让人喜欢上这些角色，喜欢上与大家相处的时光。这青春欢乐的故事氛围，正是 P4 最有魅力的地方。而除了主角群外，小镇还有许多形形色色的人物可以互动，像是无法从妻子车祸的
阴霾中走出来的舅舅，只会用考高分来讨好母亲的少年，迷失人生方向的护士。这些配角的故事虽然比较简单，但都很有感情，让玩家对这小镇会有更深刻的连结。而 P4 的故事除了刚提及的日常外，推理离奇杀人案件才是最终主线。主角们组成的自称特别搜查队，用 Persona 的能力在深夜电视的世界探索离奇案件的线索。虽然推理的部分多为固定的主线剧情，玩家大致上只要看就可以了，也很少什么惊人的神推理。但 P4 就如我所说的，非常注重细节，其推理大多是借由情报合理的推测，有时候短短一句话都能成为推理关键。你可以明确的感觉到，每次得到新的线索，又会离真相更接近一步。比起拆解那些过度设计作案手法的作品，这种平易近人的推理方式，让玩家更有亲自参与其中的感受。我认为 P4 是我所见过将奇幻、推理与校园日常结合的最好的作品。虽然又是个标准的校园奇幻大杂烩，但它将所有细节尽其所能的做到最好。它有着悬疑又具有魅力的主线剧情，青春欢乐的游戏氛围，不论是豪华的声优阵容、优秀的配乐、极具设计感的美术风格，每个细节都让玩家深刻的感受到制作组的用心，将角色扮演游戏的乐趣完整的带给了玩家。接着我们来简单的聊一下 P4 的动画。其实我感受得到 P4 的制作组尽其所能的将动画做好了，虽然作画很崩，人设不是很让人满意啦，但一些剧情上的改编其实很不错。可是就像我刚开始所说的， P4 其实就是一个充满友情的王道故事。它好就好在它是一款代入感很强的游戏，让你亲自体验这个王道热血的故事。改编成动画后，就算几乎完整呈现了 P4 的全剧情，但我依然认为这很难称得上一部多好看的动画。这纯粹是还原一些名场面给我们这些原作粉丝看开心罢了，像是看更多的Nanako卡哇伊，Nanakoマジ天使，Nanako是我最理想的妹妹。如果你真的有兴趣接触 Persona 4 Golden， 我真心建议你用尽你所有的人脉接一台 PSV， 上网买一片《女神异闻录4》黄金版亚洲中文版，花个30-40个小时，一边看完美攻略，一口气破到 True Ending， 绝对是会玩到泪水快满出来，躺在床上感叹这么好玩的游戏，以后玩不到怎么办啊？还好 P5 快出了。好，接着全程剧透，有兴趣接触 P4 的观众请回避一下。3、2、1。我真的很喜欢 P4 追求真相的精神。当你因为菜菜子的死冲动杀了人，故事就会走向最糟糕的 bad ending。雾没有散开，菜菜子也没有活下来。我在第一次玩的时候，这个结局给了我很大的冲击，或是在最后没有将疑点回归到主角身上，也无法达到 true end。P4 以推理作为主线真的非常成功，它并没有用惊人转折的神推理带起高潮，而是用不放弃思考、不放弃质疑的精神，不是一个人单打独斗，而是与伙伴一起跨越无数难关。这些伙伴真的是 P4 中让我最感动的部分。最后一段主角被打倒后，所有人很老套的在主角心中喊话，看到这段我都想吐槽，怎么还有人用这么老梗的套路？但在这同时，我也被他们热血到快哭了，因为这些战斗、这群伙伴、这段热血的喊话、这小镇的一切，就像亲身经历了一样，我可以感受到此时站在大魔王面前的不是别人，就是真正的自己。当最后要分离时，我真的非常不舍，因为 P4 的游戏结束后，这些伙伴就再也回不来了。就算重复的游玩，我也会明确感受到他们只是游戏的数据。在第一轮的游戏中，我真的感觉到我与最好的伙伴在异世界冒险，在文化季一起欢笑，在圣诞节一起胡闹，一起跨越了无数难关。我有了在这个名为80道屿的小镇生活的回忆，有了令人难忘的战斗，有了一群同甘共苦的伙伴，有了一段非常精彩的冒险。P4 是一款游戏，一款很棒的游戏。也许再优秀的作品都只是创作者笔下虚构的产物，但它带给我的回忆绝对是真实的存在我脑海里。最后特别感谢鱼跟实况台提供我游戏片段，有兴趣看 P4 实况的朋友也可以到他的 YouTube 观看哦。